台湾永龄基金会和台积电各洽购 BNT 新冠疫苗500万剂，目前已经和 BNT 代理商上海复星医药进入洽商签约阶段。而在11号的台湾流行疫情指挥中心记者会上，指挥官陈时中却声称太多揣测无助于签约。陈时中的话透露出哪些玄机？民进党当局对于民间采购新冠疫苗后续还有无可能卡关？两岸时事评论员谢楠、王峰为您全面分析。台湾流行疫情指挥中心宣布，岛内13号进行所谓微解封，同时开放各县市弹性调整政策。不过，这一政策立即引发岛内各县市政府的反弹，绝大多数县市纷纷逆时钟，决定不跟从指挥中心的指示。为何台湾各县市选择与民进党当局不同调？舆论质疑台湾流行疫情指挥中心在防疫政策上已丧失公信力，这又该作何观察？两岸时事评论员谢楠、王峰带来深入解读。俄罗斯总统普京9号与美国总统拜登通电话，双方强调在信息安全、打击网络犯罪等领域进行合作的必要性。拜登与普京的最新对话为何聚焦于信息安全领域？通话中，普京表示，俄美双方应在信息安全领域展开长期专业的协作，但不应搞政治操弄。普京这番话又有怎样的弦外之音？时事评论员苏晓辉有独家观察。海峡新干线，两岸看世界，欢迎各位收看东南卫视海峡新干线。本栏目由豪氏特约赞助播出，豪氏只用真材实料做好面包。本栏目由金砖惠物用酒福猫窖酒赞助播出。大家好，我是杨洋，来看新闻。台湾流行疫情指挥中心11号公布，台湾当天新增31例新冠确诊病例，分别为28例本土个案及3例境外移入个案。确诊个案中新增4例死亡。截至目前，台湾累计确诊15249例，确诊病例中累计死亡740例。对于台湾眼下的疫情，指挥官陈时中声称，整体疫情仍在低点。台湾新冠疫情下仍持续有新增确诊病例。陈时中在11号的疫情记者会上承认，岛内仍有隐藏的无症状感染者，呼吁民众别把希望放在清零上，特别是台北、新北个案多，需持续严阵以待。疫情当前，台湾民众恐慌与不安情绪蔓延，岛内疫情乱象时有发生。据台媒报道，台湾日前出现首例新冠确诊者在医院轻生的案例，死者30多岁，确诊后曾出现情绪不稳定情况，于8号在病房内轻生身亡。而隔天，屏东县又出现一例接种莫德纳新冠疫苗后死亡的案例。据台湾中时新闻网11号报道，屏东县政府表示，内浦乡一名79岁女性8号接种莫德纳新冠疫苗后，9号晚间被家人发现已无呼吸，期间曾2度发高烧，多次呕吐且全身酸痛，死亡原因还有待进一步调查。屏东县政府说，已协助家属通报疫苗不良反应事件。台湾联合报报道称，屏东县累计已有3人在接种莫德纳新冠疫苗后死亡。不仅莫德纳新冠疫苗，日本捐赠共237万剂阿斯利康新冠疫苗给台湾，但是接连爆出台湾民众接种后产生不良反应甚至致死，舆论反弹强烈，并质疑究竟该由谁来为民众之死负责。台所谓驻日代表谢长廷10号晚在脸书发文说，日本把疫苗转给台湾，驻日代表处签了文，承担疫苗风险责任，但驻日代表处形式上是民间机构，代表处把疫苗运送到台湾后，又和台疾管部门签了一份协议，所以如果出了事，由台疾管部门承担一切责任。对于这番说辞，有岛内网友吐槽，民进党标准操作程序，有功就领，有过就甩。新冠疫情当前，台湾急缺安全、有效、合格的新冠疫苗，外界尤为关注民间团体的新冠疫苗采购案进展到底如何。尤其永龄基金会和台积电各洽购 BNT 疫苗500万剂，目前已经和 BNT 代理商上海复星医药进入洽商签约阶段。而在11号的台湾流行疫情指挥中心记者会上，指挥官陈时中对此没有具体说明，声称太多揣测无助于签约。
近日，台媒盛传台湾采购德国 BNT 新冠疫苗取得重大实质进展。永龄基金会和台积电9号时已同上海复星医药正式签订 BNT 疫苗的销售协议，将依照正常商业规则和程序供台疫苗。对此，台流行疫情指挥中心指挥官陈时中于11号记者会上表示，一切程序都在进行中。有关我们这个 BNT 疫苗的一个相关的一个签约那跟大家也报告那一切的程序都在进行中那我想大家对这事情就是静待有一个好结果那太多的揣测可能无助于整体签约的进行。永龄基金会与台积电11号发出内容一致的声明表示，疫苗采购签约当事人有多方，正在进行签约的法定程序，一旦程序完备即对外进行公告。除了永龄基金会与台积电，外界还关心慈济购买 BNT 疫苗的最新进度。台媒报道称，慈济6月23号送件给台当局，台行政机构7月1号成立项目，又再隔了8天，一直到7月9号，慈济才正式取得民进党当局授权的法律文件。知情的慈济人士指出，慈济原本就与永龄基金会采购同步，但民进党当局绕了一大圈才让慈济与永龄基金会台积电合体，且把慈济采购拖到最后。对于慈济采购 BNT 疫苗进度，隔天陈时中在10号疫情记者会上也证实，慈济基金会已获得当局的相关授权，将迅速完成后续采购德国 BNT 疫苗及捐赠流程。除了这三起采购案，截至目前，台湾民间疫苗采购案，包括佛光山的采购案、孙文学校总校长张亚中的捐赠案及盛虹医药受花莲、台东、南投、云林等四县市委托的采购案，民进党当局都尚未准许。台湾疫苗匮乏、接种乱象，让岛内民众对民进党当局感到不满。台湾医师苏伟硕与岛内医界、律师界、教授、作家及艺文界人士共同筹组“给我疫苗行动联盟”，10号下午驾车绕行蔡英文办公室抗议。警方得知消息，立刻派人设置改道牌，让开车的抗议民众都没有办法靠近蔡英文办公室。路封个这大片，我坐几年这大年，还阁无在了。我们今天最主要的诉求就是给我疫苗，给我们疫苗，那就要拜托，把你的手拿开，让疫苗可以顺畅的进口。这个也是今天我们这个绕行活动最重要，希望让蔡英文可以听到、看到人民的怒吼。苏伟硕表示，民进党当局不断拖延进口境外疫苗。按照陈时中过去所言，台湾至少要有3000万剂以上疫苗，但除去美国与日本赠送的500万剂，台湾现在采购到的仅200多万剂，根本不够用。受民进党当局强力阻挠，民间采购与捐赠疫苗的过程困难重重。苏伟硕还指出，其实台湾有许多药物，甚至是台湾健保给付的药物，都是来自大陆，但目前却没有开放大陆制的疫苗。他指出，这个问题应该要回到科学上，应以国际标准检验，若检验合格，当然应满足民众的需要，但不能用法律从源头去禁止大陆疫苗，这样显得台湾太没自信。本栏目由豪氏特约赞助播出，豪氏只用真材实料做好面包。同时我们要感谢月华不锈钢对本栏目的大力支持，怕生锈用月华。好，相关话题我们来连线北京演播室的时事评论员谢楠先生。对于民进党当局不让大陆新冠疫苗赴台，台湾医师苏伟硕受访时表示，这应用国际标准科学检验，而不是用法律禁止审查检验，这样显得台湾太没自信了。那么您认同苏伟硕的这种观点吗？那么在我看来，苏医师的这个观点其实就点出了一个非常重要的东西，就是说在这一次的抗击疫情的过程当中，蔡英文当局应该是坚持科学原则之上还是政治意识形态原则之上。那我们之前反复强调过，对于今天的台湾社会而言，如果想要尽快的走出五月以来的这场新冠之乱，尽快获得当前台湾社会非常奇缺的疫苗，我觉得最便捷最有效的手段就是尽快的放下政治意识形态的偏见，尽快的推动两岸相关的合作，那么这样的话就可以尽快的从中国大陆获得台湾非常需要的疫苗。
并且我们反复强调的指出，之前蔡英文当局在台湾对外获得疫苗问题上一直坚持所谓的政治意识形态优先的原则，顽固地拒绝任何与中国大陆相关的疫苗，无论是中国大陆的自制研发还是中国大陆的代理，通通不要。对于今天的蔡英文当局而言，他甚至认为只要他坚持政治意识形态而不是坚持所谓的科学原则，就能够获得岛内的所谓的深绿团体的支持。但是我们必须要指出，当前台湾社会在新冠之乱当中已经徘徊折磨了将近两个月的时间，如果台湾不能够尽快获得相应的疫苗，就无法走出这场疫苗之乱。而从相关的数据显示，其实台湾社会包括台湾社会的民众，特别是台湾社会的中下层民众，已经苦疫苗苦了很久了。因此在这样的一种情况下，面对汹汹民意，我觉得台湾社会已经有越来越强烈的声音，比如说苏伟硕医师这样的人指出，台湾对外获得疫苗应该按照科学原则优先，而不是政治意识形态优先。那么从这个角度上讲，大陆的多款疫苗，无论是大陆自制研发的疫苗还是代理的疫苗，都通过了 WHO 的非常严格的科学的检验。因此我觉得今天的蔡英文当局没有任何理由再去阻挠被国际认证的权威的疫苗入台，而应该为其提供相应的便利，以便台湾社会能够尽快获得相应的疫苗，尽快的走出这场新冠之乱。如果蔡英文当局继续在错误的道路上越走越远的话，那么我相信台湾社会很有可能还要在疫苗之乱的黑暗当中继续煎熬长相当一段时间，而台湾民众会付出更高的代价。那么我相信未来这样的一种代价会使得台湾民众会用选票狠狠地教训蔡英文当局。好的，谢谢谢南先生，我们稍后继续请教。再来关注，据台媒报道，台湾流行疫情指挥中心宣布13号进行所谓微解封，同时开放各县市弹性调整政策。不过这个政策立即引发各县市政府的反弹，除金门、澎湖外的绝大多数县市纷纷逆时钟，决定不会跟从指挥中心的指示。台北市长柯文哲怒轰民进党当局不负责任。台湾流行疫情指挥中心8号宣布微解封的相关措施，从13号开始，包括风景区、植物园、博物馆、电影院、室内外运动场馆和游乐园等场所都将开放，允许9人以下旅行团出游，允许剧组拍摄等。不过，岛内各县市政府对这个决策都持不同意见。例如，餐厅在有条件下能否让民众堂食，台北市长柯文哲认为群聚吃饭应该放在最后。新北市喊出没本钱放宽，桃园市长郑文灿也罕见逆时钟，认为台北、新北、基隆和桃园应该同步。台中市也表示，微解封会让人潮带动病毒移动。高雄市长陈吉迈更是为了不开放餐厅堂食而两度道歉，只有台南市长黄伟哲选择顺时钟，松口可以微解封，但却被市民骂翻。事隔一天，黄伟哲急忙改口说不开放了。我们就暂停开放餐饮内用哈。那基本上有人说这是不是逆时钟？哦，我想说不是逆时钟，因为是提供了一个行政指引。各地方政府可以开放也可以不开放。除了台湾的6大都会城市，岛内其余县市也普遍不愿跟随台湾流行疫情指挥中心的微解封指引。只是全台各县市已纷纷宣布餐厅不开放内用，同岛一命，同为一日生活圈，避免外县市的民众往彰化餐厅移动，形成防疫的压力，决定在7月26号以前仍然全面禁止餐厅内用。餐厅的部分我们要持续禁止内用，希望大家鼓励用外带的方式来支持餐饮业者。请餐饮业的朋友再等一下，请拍摄，请社会大众多一点体谅，谢谢您。县府团队会视疫情状况同步持续滚动调整。面对岛内各县市长反弹声浪，国民党主席江启臣在脸书痛批，所谓的微解封其实就是民进党当局不敢扛责，给不出疫苗的微解封。他更质疑台湾流行疫情指挥中心设局让岛内县市政府扛责。也有台媒认为，此次民进党当局发布的开放模式杂乱无章，是急于想要卸责甩锅给县市政府，潜台词就是出了事你来扛。在做整个指引必须要有 guts， 有担当，该决定就决定，他的令出产生大家没有办法去执行，那有责省公信力。
现在就是只要发布一个命令，那后面他都不管了。对，然后再就是各个县市自己去决定。问我的话的，我觉得这个相当不负责任。基本上，台湾的疫情防控是非常单纯的事情。我相信大陆所有的朋友，海内外所有的朋友都非常清楚，不管是大陆的防控，或者说是其他的国家地区，疫情防控做得好的，他们都有一个标准，这个标准不是政治挂帅，也不是政治意识形态，而是科学专业。那台湾有没有用科学专业？没有。为什么陈时中把这个事情要交给地方去？就是因为不负责任嘛，因为扛不起责任。民进党当局非常清楚，现在从阿尔法病毒一直到什么 Delta， 各式各样的病毒变体非常可怕。陈时中现在你看啊，大家如果还有印象的话，去年第一次大家看到陈时中这个模样的时候，再比照一下现在的陈时中，他白头发还是多了很多哎。那换句话说，他演那个戏，他当鹦鹉当得很辛苦哎，因为有些话不是他愿意讲的，是后面有一个叫蔡英文的逼他这么说的，所以他很多话根本就是非专业。所以现在的陈时中他就巴不得赶快甩锅，最好能够甚至于就是这个苏贞昌来顶他的位置，他最开心了。可是他没有办法，他有苦难言，他必须继续扮演他的鹦鹉。那此时此刻他只好甩锅给地方，那地方也不是省油的灯啊，他们怎么会那么傻，会乖乖的就去承受陈时中甩给他们的锅啊？他们又不是开锅店的，他们非常清楚啊，地方首长非常清楚，如果因为他的微解封真的是顺时钟去做的话，万一造成破口，他必然成为绿毒当局这个民股工资的这个目标，所以他们必须施患预防，要提防陈时中他们甩锅的后遗症啊。我想这也是目前大家这个可以说是如临深渊、如履薄冰啊，不敢贸贸然的顺时钟的一个主要的原因。所以我认为呢，此时此刻啊，这个民进党这个上面的人跟地方首长已经是完全是脱节了，你做你的，我做我的。而且呢，马上明年2022年就是一次地方选举，再隔两年多又是这个领导人的大选，那这两场选举我认为呢，就是彻底要台湾的人民啊，跟绿毒当局做一次真正的摊牌，来做算一次总账，就是这一次疫苗的整个崩溃，疫情的整个崩溃，让台湾人民彻底的尝到了绿毒执政的苦头之后，一次总结，一次算总账，所以地方首长才不可能这个时候去顺时钟。被痛批微解封是设局让地方扛，对此陈时中十号赶忙解释称，各县市政府可以根据当地疫情情况自定规定，指挥中心没有意见，现在也顺应民情，有一定的一个相关的规定，那地方有地方的一个权责。第一次的时候在升三级的时候，那各地方政府有各有意见，看起来也不无道理了，所以那时候我们现在也顺应这样的一个民情。而对于全台逆时钟，台行政机构负责人苏贞昌十一号受访时竟表示，微解封就像放台风假一样，怎么松绑依各地情形斟酌。这个就像放台风假一样，每个地方有不一样的情况，各地方政府就不同的地区、不同的时段，指挥中心都有授权，我们也看到指挥中心定出各种规范，地方严守。口口声声说同岛一命，但台湾流行疫情指挥中心的松绑政策让全台跟民进党当局不同步，对此苏贞昌只是一语轻轻带过。也难怪有网友怒轰，防疫如果真是像台风假，那是不是天灾就只能等死了？
好的，相关话题我们继续连线北京演播室的时事评论员谢楠先生。台北市长柯文哲表示，民进党当局只发布一个命令，后面都不管了，然后在各个县市自己去决定，相当的不负责任。那么您是否同意这种说法？民进党当局是又想解封又害怕承担责任吗？那么说句实在话，我觉得台北市市长柯文哲恐怕点出了在这样的一场抗击疫情的过程当中，台湾社会存在的，特别是台湾的政治生态当中存在的一个非常深刻的问题，也就是台当局的权责的问题，也就是台当局与地方各个县市的合作的问题。那么在这样一场大的疫情的流行的过程当中，如果想要尽快的控制住疫情，它其实需要蔡当局和各个地方县市进行密切的合作。但是很遗憾，我们从这样的一场疫情的防治过程当中，我们看到的不是台当局和县市的密切的合作，相反是台当局和地方县市之间的相互提防，甚至是相互的算计。而近期蔡当局之所以会一方面宣布所谓的三级警戒延长，一方面又会宣布所谓的微解封，说白了就是因为社会经济层面上的压力太大。最新公布的调查数据显示，台湾社会的失业率已经呈现出一个非常糟糕的状态。如果这样的一种三级警戒的状态无限期的延长下去的话，未来台湾社会的社会经济将会遭到更沉重的打击，而更多的台湾的民众，尤其是中下层的民众，会受到更加严酷的所谓的生计的压力。因此，面对如此大的压力，蔡英文当局希望能够在所谓的封锁和解封当中讨得一个好。但是很遗憾，在这样的一个防疫措施的调整的过程当中，蔡当局和各个地方县市的沟通不畅。就像柯文哲所指出的那样，蔡英文当局在面对权力和责任方面必须要有更加清醒的态度，他不可能将责任无限期的推到各个地方县市上去。尤其是这样的一场疫情，很有可能是在全台范围内仍然在不断的传播。如果没有有效的切断新冠疫情的传播链条的话，如果在这种情况下就盲目进行解封，其后果恐怕是灾难性的。因此我觉得今天柯文哲的话其实更多的是一个提醒，他提醒蔡英文当局必须根据今天岛内疫情的真正的实际状况制定出有效的措施。而其次，蔡英文当局必须与地方的各个县市，哪怕是颜色并不一致的地方县市进行密切的合作。如果蔡英文当局还在使用一种所谓的政治甩锅的办法，我相信岛内的民意未必会答应，而在明年的选举当中，蔡英文当局可能会受到更大的教训。好的，谢谢谢楠先生的分析和解读。上月底，中断五年的所谓美台贸易暨投资架构协议复谈，民进党当局又开始新一波的大内宣，吹嘘所谓美台关系的最大突破。而日本副首相麻生太郎近日炒作的所谓美日一同保台，也让民进党当局和岛内亲绿势力是自嗨不已。没想到美国很快当头泼来一盆冷水，美国高官出面明确表态不支持台独，被接连打脸的民进党当局依然嘴硬。一起进入本周的大话王。I'll let the Japanese government speak to their comments. What I would tell you is nothing has changed about our policy with respect to Taiwan. We continue to observe the one China policy and recognize that. In accordance with the three communiques, 就在科比做出上述回应的同一天，另一名拜登政府高级官员也首度就所谓台独议题明确表态。Well, here we support a strong unofficial relationship with Taiwan. We do not support Taiwan independence. We fully recognize and understand the sensitivities involved here. 一天之内，拜登政府两位官员接连发表涉台表态，在岛内引起舆论震动。民进党当局七号强称，继续强调所谓台美关系史上最好。台外事部门在声明中避重就轻，特意挑出坎贝尔有关在对抗疫情与争取疫苗方面不应将台湾地区排除在外的言论，表示欢迎与感谢。岛内舆论则充满了对民进党当局的各种嘲讽，有台湾网友说又被美国爷爷打脸了，美国从来都把台湾地区当作所谓抗中政策的提款机。台湾联合报七号发表评论文章称，美方表态凸显出一个残酷的事实，那就是美国当然爱台湾，但只爱符合美国利益的台湾。台湾的未来其实从来没有所谓独立这个选项。
对于拜登政府高官明确表态不支持所谓台独，台湾地区前领导人陈水扁七号在受访时承认，美国支持台湾地区的所谓民主，但不认为台湾地区拥有所谓的国家主权，不论美国民主共和哪个党执政都一样。坎贝尔的这番表态让岛内不少人联想到，就在数日前被民进党视为头号军师的所谓台日关系协会会长邱毅人上陈水扁的广播节目时，对于自己说过的除非疯子才会搞所谓台独给出解释。邱毅人声称他当时指的是宣布台湾独立，现在不适当。台湾独立这个事情，这说起来是真无可奈何，就唔是台湾人民家己会当决定的啦。即讲也真残酷啦，但是即个现实就是讲，爱搁去考虑到国际形势，爱搁去考虑到中国的可能的作为，家己也要搁未下。美国莫讲中国要甲咱拍啦，美国都反对啦。邱毅人的话很快遭到岛内网友讽刺，台独一直都不适当，何止现在，未来也是。还有网友一针见血指出，所谓台独的功能就是每逢选举拿来骗选票用的。不仅美国方面不支持所谓台独，民进党自己人对于台独议题也不抱乐观。鲜少露面的邱毅人此番言论也引爆了蓝绿阵营的隔空交火，国民党炮轰民进党当局不要再挂羊头卖狗肉，欺骗支持者捞取政治选票。那为什么还要欺骗台湾人民呢？所以蔡，你身为应该出来公开宣誓。政治上面来讲，蔡英文绝对有办法开始去推动台独，但是他开宗明义就说不可能。为什么不可能？因为美国、日本都不支持。那既然如此，就不要再挂羊头卖狗肉。所谓的政治吧，就是欺骗人民选票的这个手段嘛，就是典型的昨天要选举要你的票的时候三盟台誓哦，昨天三盟台誓，今天早上起来告诉大家昨晚台谁哦，就是表示说这就根本就是做不到。那长久以来民进党用这样的方式来欺骗人民呢，我觉得台湾人民应该觉醒。面对蓝营怒火及舆论质疑，民进党明知台独不可为，还依然在强撑。我想美国不是不支持台独，而是时机未到。那这个邱毅人先生呢所提的内容，其实并没有脱离我们的台湾前途决议文哈。民进党当局紧抱美国大腿，执意要一条路走到黑，结果却惨遭美国白宫的再打脸。白宫六号发布了一条有关新冠疫苗捐赠并带有涉台错误旗帜的推文，蔡英文随后转发这条推文，大肆炒作外事成果，并声称感谢美国的慷慨，我们将共同战胜疫情。然而蔡英文转发的白宫原推文在七号被删除了。So this was an honest mistake that was made by the team handling graphics and social media and should not in any way be viewed as a shift in official U.S. policy. When we recognized the mistake, we removed the tweet. 随着白宫删除推文，民进党政客的政治作秀再度收获网友群嘲。有岛内网友表示，删或不删重要吗？美国是绝对不会为了台湾地区而跟中国大陆断交的。美国从来都是无心支持台湾，是台湾一厢情愿对自己进行所谓定位，蔡英文还在自我陶醉。还有岛内网友讽刺称，应该警告白宫乖乖将该文完整贴回，否则台湾要跪下去。休息一下，稍后继续回到海峡新干线。欢迎各位回到东南卫视海峡新干线，我是杨洋，我们继续关注新闻。台湾地区三级防疫警戒预计延长至7月26号。国民党党务人士十号表示，如果届时防疫警戒能够顺利降级，将严拟国民党主席选举的分流及防疫计划，报请主管机关同意，希望9月底到10月初完成国民党党主席改选。据台湾媒体报道，中国国民党原本计划于7月24号进行党主席改选，但因台湾本土疫情进入三级警戒，相关作业全部暂缓。国民党党务人士十号表示，党主席选举迟迟没有定案，使得党内人心浮躁，士气受影响。国民党中央已在拟定党主席选举的防疫分流计划，若7月26号防疫警戒能如期降级，就会将相关计划提报主管机关同意，力拼9月底至10月初完成党主席的改选。
据悉，国民党主席自2001年改由党员直选，依据党章规定，主席任期四年，新当选主席于党代会召开日就职。过往四次主席改选，改选日均是在四年任满前完成。而江启臣为去年三月补选当选主席，今年8月19号任期届满，因此江启臣将成为国民党首位任期届满前未改选的主席。另据台媒报道，台湾前彰化县长卓伯源11号宣布参选国民党主席，承诺若选上将担任专职党主席，绝不参选2024年的台湾地区领导人选举、民代选举。他表示，希望大家团结一致，终结民进党全面施政、全面的腐败。卓伯源表示，我们是台湾人，也是中国人，这是国民党基本的立场，也是两岸和平的基础。国民党主席选举因疫情延宕，党内就2022年县市长选举的提名办法也将推迟公布。国民党内忧心提名办法时程延后，恐影响各县市的相关选举布局。值得注意的是，台湾民众党主席、台北市长柯文哲日前声量攀升，受到外界关注。国民党青年部主任陈冠安11号却说，柯文哲成为负面声量王，开高走低。台湾民众党反击，国民党与其关心别党声量，不如反思泱泱大党怎么竟成边缘党。港媒中评社评论文章指出，民进党这几年施政问题百出，疫情防控更是问题丛生，民众怨声载道，支持度大幅下降在所难免。但最大的所谓在野党国民党的支持度却没有上升，原因当然是多方面的。除了国民党本身的问题之外，有三点尤为重要。第一，国民党对于民进党治下愈趋严峻的两岸关系毫无作为，毫无建树。第二，向来以治理能力见长、政策论述见长的国民党，针对民进党施政乱象毫无监督制衡能力，让民众大失所望。第三，对于一年多来台湾疫情防控，特别是针对五月中旬以来爆发蔓延的新冠疫情防控，不见国民党发挥积极的作用，包括对施政者政治操弄下疫苗采购等乱象，既没有制衡的能力，也没有提出积极有效让民众有感的措施。欢迎各位回到东南卫视海峡新干线，本栏目由豪氏特约赞助播出，豪氏只用真材实料做好面包。我是杨洋，我们来关注今日重磅话题。自上月在瑞士日内瓦举行会晤后，外界尤为关注美俄关系走向。俄罗斯总统普京9号与美国总统拜登通电话，双方强调在信息安全、打击网络犯罪等领域进行合作的必要性。通话中，普京表示，俄美双方应在信息安全领域展开长期专业的合作，但不应搞政治操弄。据克里姆林宫网站当天发表的声明，两国领导人在通话中就双方上月在瑞士日内瓦会晤期间谈及的信息安全与打击网络犯罪问题继续进行对话。双方强调在网络安全领域进行实质性、建设性合作的必要性。就近期有关一系列针对美方的网络攻击或源自俄罗斯境内的报道，普京表示，近一个月来，美方相关部门并没有就这些问题与俄方进行沟通，俄方愿与美方共同开展行动，打击网络犯罪行为。普京表示，俄美双方应在信息安全领域展开长期专业的协作，不搞政治操弄。相关协作应在双边法律机制框架内进行，并符合国际法相关条款。拜登在通话中希望俄方对其境内的勒索软件犯罪团伙采取行动，表示他将致力于与俄方就此保持沟通，美方将采取一切必要行动来保护美国民众和关键基础设施的安全。United States expects when ransomware operation is coming from his soil, even though it's not sponsored by the state, we expect them to act if we give them enough information to act on who that is.另据俄罗斯塔斯社10号报道，美国商务部9号称将把6个来自俄罗斯的个人和实体列入出口管制实体清单，相关限制措施将于12号生效。俄罗斯驻美国大使安东诺夫9号在社交媒体上发布声明说，美国方面决定将更多俄罗斯企业列入出口管制实体清单，
其中包括多家俄罗斯微电子公司，这是刻意限制俄罗斯国内企业获得国外高精尖技术的又一对抗步骤。安东诺夫指出，美方声称这些企业从美国购买电子元件用于俄罗斯的军事项目，但未提供具体的所谓违规情况，美方的这种做法经不起推敲。另据今日俄罗斯十号消息，莫斯科方面表示，禁止化学武器组织最新发布的报告包含了俄反对派人士纳瓦利内被下毒后该组织如何反应的数据，但报告中存在着明显的自相矛盾之处。莫斯科方面称，禁止化学武器组织的技术秘书处迄今未能对这些问题提供任何答案。俄罗斯对该组织有许多问题，并将寻求每一个问题的明确答案。俄罗斯将要求该组织澄清其调查结果。这一情况也引起了俄罗斯外交部发言人扎哈罗娃的关注。他说，禁止化学武器组织报告中明显的矛盾之处表明，一些西方国家连同纳瓦利内本人和他们的整个化学武器中毒故事正在破产。好，就此话题我们来连线北京演播室的时事评论员苏晓辉女士。俄罗斯外交部发言人扎哈罗娃表示，禁止化学武器组织报告中明显的矛盾之处表明，一些西方国家连同纳瓦利内本人和他的整个所谓化学武器中毒故事正在破产。那么您对此怎么看？近段时间以来呢，俄方可谓是重拳出击，多管齐下，不仅取缔了纳瓦利内政治组织，还逮捕了纳瓦利内的律师。这些举措是否进一步的封堵了西方干涉俄罗斯内政的缺口？首先可以看出的是，俄罗斯对于西方干涉俄罗斯的内政，未来呢还会变本加厉，是有一种总体的判断的。俄罗斯是非常清醒的。那么涉及到进化武组织的报告，现在俄罗斯方面的发声是揭露出此次报告中确实有自相矛盾之处，说明呢西方在对俄罗斯内政进行干涉的过程当中，在不断的进行政治的操弄。但是呢，俄罗斯现在对于美国、对于西方国家在干涉俄罗斯内政的方面有几点总体的认知。第一个方面呢，是西方干涉俄罗斯的内政从目前来看似乎给出了所谓的基本的条件。俄罗斯总统普京与美国总统拜登在6月16日会晤的过程当中，美国方面呢是向俄罗斯提出了人权的问题，而涉及到纳瓦利内的问题，美国方面明确的表示要关注纳瓦利内的生命安全。这样的一种表述的背后，一方面反映出美国仍然在干涉俄罗斯的内政，但是从另外一个角度解读，美国认为呢，对俄罗斯内政的插手，对于反对派的支持，从目前来看呢，似乎也有一些无力感，所以关注纳瓦利内的生命权似乎成了美国唯一能够对俄罗斯进行划设的红线。而其他的方面呢，从目前来看，美国只是在努力的过程当中，但是能不能达到干涉俄罗斯内政、搅乱俄罗斯内部的总体的目标，现在呢，美国和西方并没有信心。另外呢，俄罗斯也总体会判断人权问题以及意识形态的问题仍然是俄罗斯与西方之间难以逾越的障碍。所以有了这一些的判断之后呢，俄罗斯未来在处理与美国与西方的关系的时候，有自己的一些章法可循。首先呢，俄罗斯在干涉内政的问题上不会放松自己的立场，会通过各种方式来揭示西方进行政治操弄的本质。而另外呢，俄罗斯也面临着一定的压力，尤其是9月份要进行杜马选举，所以在此之前保证国内政治的稳定，来尽可能的消除一些隐患，是俄罗斯必然要进行的进程。在进行一系列行动的过程当中，当然俄罗斯要顾及到自己的道义的这种形象，而但是同时呢，俄罗斯也非常清楚，不管自己如何小心，西方国家都会鸡蛋里挑骨头，都会向俄罗斯泼脏水。所以保证国内的政治稳定是俄罗斯的核心的目标，在达到这个目标的过程当中要避免一些杂音，但是这并不是俄罗斯的首要的任务。美俄领导人在9号的通话中，就双方上月在日内瓦会晤期间谈及的信息安全与打击网络犯罪问题继续进行对话。拜登与普京的最新对话为何聚焦于信息安全领域？普京呼吁俄美应在信息安全领域展开长期专业的协作，不搞政治操弄，又有怎样的弦外之音呢？首先我们会看到，美国作为世界上最大的黑客帝国，却往往动辄谈网络安全问题，把影响网络安全的标签贴到其他国家身上。而涉及到网络安全问题呢，也是美国动辄利用来对其他国家进行打压的借口，尤其是针对俄罗斯在网络安全方面不断的施压，声称俄罗斯威胁到美国的网络安全，
甚至干涉到美国的内政，也是美国此前不断发出的一些负面的声音。而另外近一时期，我们会看到在美国国内一系列涉及到网络安全问题、网络勒索的问题，对于拜登政府、对于美国的这种高高在上的在这个科技方面的所谓的优势来说，是一种直接的挑战。这个时候呢，对于美国政府来说，与其花更多的精力来真正的保护自己的安全，不如呢最快的速度把这个矛头指向其他的国家，转移民众的注意力，减轻自身的压力。所以此时呢，渲染俄罗斯的威胁，把这个俄罗斯作为网络安全的所谓的重大的对手和隐患，就成为了美国必然要设置的一个议题。当然俄罗斯也会看到美国一系列操弄背后的短期和长期的因素。俄罗斯认为网络安全问题并不是俄美之间不能沟通的问题，但是如果美国以网络安全问题对俄罗斯进行打压，在俄美即将进行战略稳定对话的前夕，美国以网络安全问题获取更大的谈判的筹码，那是俄罗斯不能够忍受的。俄罗斯希望双方之间能够平等的沟通，尤其就网络安全问题，不能够是美国单方面制定的规则，而是要设定国际社会普遍制定的规则。所以呢，在网络安全的问题上，现在呢，很明显美国和俄罗斯并不在同一个频道上，而美国如果坚持自己的轨道不断的前进的话，肯定会对网络安全构成更多的负面影响。好的，谢谢苏晓辉女士。我们休息一下，稍后继续回到海峡新干线。欢迎各位回到东南卫视海峡新干线。我们再来关注由福建省广播影视集团卫视中心精心制作的系列纪录片《瑰宝文化自然遗产》在福建7月12号起将在东南卫视和海峡卫视播出。这部纪录片旨在为第44届世界遗产大会添彩，向世人展示福建文化与自然的独特魅力。瑰宝文化自然遗产在福建系列纪录片共有10集，内容除了1999年入选世界文化与自然双遗产的武夷山，2008年入选世界遗产名录的福建土楼，2010年作为中国丹霞一部分入选世界遗产名录的泰宁丹霞，和2017年入选的鼓浪屿历史国际社区这4项福建市以外，也将列入中国世界文化遗产预备名单的3方7项闽南红砖建筑、闽浙木拱廊桥、万里茶道的起点等内容收录其中。纪录片每集时长不到9分钟，短小精悍的形式十分贴合当下受众碎片化阅读习惯。在国内权威专家的指导下，创作团队准确提取省内各项事宜的核心亮点，透过鲜活的语态、明快的节奏，将这些事宜瑰宝不为人知的秘密一一呈现。福建籍著名影视演员姚晨也倾情加盟，为本部纪录片的10集节目全程配音，饱含乡情娓娓道来的声线与全片风格相得益彰，让人倍感亲切。我是姚晨，邀请你来我的家乡福建做客，看看我们的瑰宝。据了解，瑰宝文化自然遗产在福建将于7月12号起每晚22点在东南卫视、20点50分在海峡卫视首播，7月13号起在福建省广播影视集团各频道陆续播出，敬请关注。想要了解更多更丰富的两岸资讯，您可以扫描屏幕左下方的二维码关注海峡新干线在今日头条开设的官方账号，扫描屏幕右下方的二维码关注海峡新干线微信公众号。东南卫视台海资讯带节目365天带您直击新闻现场，欢迎您锁定每天午间播出的海峡午报和每天晚间播出的海峡新干线。获取更多音视频资讯，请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下载福建省广播影视集团官方客户端海博 TV。今天的海峡新干线就是这样了，感谢您的收看，我是杨洋，我们下期再会。